欢迎收睇一男一女旅行嘅女。曾经有朋友讲咧，就话有时候睇风景近睇咧就唔觉得咩特别，远睇反而仲正。阿拉斯加冰川出口咧系一个啦，英国多佛嘅白色悬崖又系另一个，远睇咧仲更加吸引。因为我哋行到埋去嗰阵时咧，影相系影唔到白色嘅山崖嘅，佢简称白崖 （White Cliff）。白崖形成咧就系英格兰众多海岸悬崖嘅一部分，同法国嘅加莱格海相望。悬崖上边嗰啲白垩草地咧，为多种野生花卉啊、蝴蝶同埋鸟类咧提供咗绝佳嘅生存环境，更加咧就被指定为特殊嘅保护区，有因为咧佢有科学价值。沉积层嗰个地质咧就好松散，好容易冧嘅。有专家认为咧，崩塌啊，因为雨水流入咗嗰啲裂缝，喺严寒天气之下咧就结冰膨胀。导致咧嗰啲巨石咧逐渐松动，咁最终咧就同个悬崖脱离。2012年3月咧就曾经发生大面积嘅崩塌。Dover 咧同广东台山嘅都福发音相近 ，Dover 咧鱼米之乡啊，距离海边啊10多公里，而 Dover 咧多佛就系喺正海边，上边咧一层一层咁好似蛋糕咁嘅。如果沿住有路嘅地方行咧，就唔会荡失。因为佢周围咧都系草地同埋好矮嗰啲树丛，越行咧就觉得地方越大。如果遇着落雨咧，路上咧就会有好多水凼同埋泥瓣。行去登塔嗰阵咧要额外小心。如果用航拍机影相或者拍片咧，就会更加方便。登塔咧就生得好早，你从出边睇登塔咧都好靓嘅。但如果停车场去到灯塔那段路呢，我们最好就找回对舒适的行山鞋，因为有些地方很陡峭，虽然就是没有扶手都可以行到，但是有些东西绑住下就更加安全，例如好像行山那些拐杖一样。除了在草地漫步和野餐之外，白崖这边最适合就是离远观看，尤其是坐游轮过来。在欧洲大陆远望英伦最显眼就是这片美丽的白崖。我们由挪威莫尔多的时候就见到薄雾飘渺，云海如梦。如果是雨后初晴就飘渺难当，体验了一个幻字。多佛这边就是白石晴云，碧海蓝天，一波又一波的海浪时升时降，看的就是壮阔。令人联想起宋代林景熙那句“不知河水何年路，万福龙相寄断崖”的诗句。有人甚至认为多佛是一个一生之中要去一次的地方。是真是假呢？大家看完之后就自行决定了。多佛其他景点好像城堡、博物馆、大教堂，有时间值得去的。多佛的城堡 Dover Castle 建造于中世纪，气势宏伟，曾经是英国最大的城堡。现在就不是了，现在最大的是 Windsor Castle 温莎城堡。多佛城堡在二次世界大战邓寇克，有些人叫他葛克尔克，战役之中是英军的指挥中心，当时英军就在法国撤返嚟多佛噶啦。呢条片最后嗰两分钟嘅视频咧，系回应部分网友嘅要求，佢哋想睇下加连华游轮上除咗飲食以外嘅活动。咁影片咧就系加连华游轮喺个 Lido Deck 上面嘅活动，由船上嘅工作人员同埋乘客一齐共舞，宾主共欢。好啦，咁啊讲到呢度，多谢大家收睇。如果你中意呢条片嘅话咧，请你同你啲亲友分享。多謝你點讚、留言、訂閱，最好就撳埋個鐘仔，拜拜。